飞机还是那个飞机，马上一会儿起飞呢，我要上去看一看我们2年之前承包的那2片林子，要飞到那2个林子去看看塔的接的怎么样。这一套系统肯定是直升机的发动机了。真不好意思，又见面了啊！前2天刚见完，这回又见面了。这是飞机上的导航外属是吧？对，林动的21多一，都在这里。大高山就是我们的21，这边这个位置是我们的1。这个方向，这个村子是双盛村，再往前是武林洞镇。这是第3年，完了前面这个1也飞3年了嘛，是不是？太有缘了。下面这一颗一颗深绿色的都是我们的松树。用手机看呢，这个树塔看不太清啊，但是我肉眼往下一瞅，得说挺多呀。这个山尖上松树挺厚的。真挺厚啊！哎呦我去，确实挺厚。那个山尖上松树特别多，松塔还特别多。顺便打听了一下，这个开直升机这个活哈，这个工资真高。就是这个司机呢，他是哎呀，叫司机吗？飞行员，整错了。这个飞行员呢，比我大1岁，还没结婚呢。小伙长得非常带劲，完了工资可高啊。他是兼职的情况下，就是偶尔飞偶尔不飞，一年工资是4、5万。我感觉相对就是常年干的，是不是？哎，完了之后呢，这个哥开飞机的，是不是啊？这个哥开飞机的年头是加一起16年了，我看看38减16，哎呀，22岁就开飞机了，那是不是？这如果说考这个咱们现在开飞机这个驾证，做驾证吗？驾证得多少钱？一个驾证65万呢。那也像就是考车驾证也那么简单吗？不能吧？不好考是不是？马上要落地了，大概意思就是说，考这个驾驶证得65万呢，并且是非常非常难考啊。行了，我这我也整明白了，我看我这考我是考不上了，因为没有钱呢。今年呢，坐飞机看守塔就结束了，塔子挺多，这就看秋天松子的价格了。就能决定今年到底能挣多少钱了。情况就这么情况，事情这么事情，咱们9月1号开始踩中塔。